2021年3月23日，埃及時間早上7點40分，蘇伊士運河南段颳起沙塵暴，當時的陣風，官方記錄大約是40節，換算下來時速將近74公里。就這麼一陣風，把一艘400公尺長、20萬噸重，上面堆着18000多個貨櫃的船，橫着推進了運河的岸壁，船頭插進東岸的沙裡，船尾抵住西岸。整條蘇伊士運河就這樣被一個東西完完整整的封死了。接下來的6天，全世界看着同一张照片，然後全世界一起笑了出來，又一起笑不出來。那張照片是這樣的，畫面右邊是那艘船的船頭，一面幾十公尺高的鋼鐵懸崖，上面用巨大的字寫着船公司的名字。畫面左邊，在那道鋼鐵懸崖底下是一台黃色的挖土機，那台挖土機在挖沙，想把卡住船頭的那塊岸壁挖開。從照片的比例看過去，它小得像一個玩具，像是有人不小心把樂高掉進了一張軍艦的照片裡。這張照片後來變成了那一年全世界最有名的迷因。可是如果你把玩笑放下来，認真看那台挖土機，你會意識到一件很不舒服的事情。那台挖土機就是当下人類唯一能做的事。我們有能把探測器送到太陽系邊緣的技術，有能在幾毫秒之內完成跨洲交易的金融系統，有全球即時的物流追蹤網。可是當一艘船橫在一條運河裡的時候，我們能做的就是派一台挖土機去挖沙，然後等月亮。對，等月亮。這件事我們等一下會講到，因為最後真正把船弄出來的一半功勞要算給潮汐。好，先講清楚這艘船有多大，因為所有的荒謬都是從尺寸開始的。長次輪的全長是400公尺，寬度接近60公尺。這個數字光看沒有感覺，我們換一個方式講，台北101的高度是508公尺，也就是說，如果你把长次輪立起來，它會比台北101矮不了多少，大概就是差101大樓最上面那一小段。再換一個角度，中正紀念堂那個園區，從大門走到主體建築，大概也就是這個量級的距離。你把那一整段變成一塊會浮在水上的鋼鐵，那就是這艘船。它的滿載排水量在20萬噸這個量級。那次卡住的時候，它裝着超過18000個貨櫃。18000個貨櫃是什麼概念？如果你把它們一個一個接起來排成一列，長度是幾十公里。如果你用卡車一台一台載，你需要18000台卡車。而這一整座漂浮的城市是由20幾個人在開的。現在我們把場景換到運河，蘇伊士運河全長大約190公里，連接地中海跟紅海。它最大的價值不是它有多長，而是它省掉了什麼。如果沒有這條運河，一艘從亞洲要去歐洲的船必須繞過非洲最南端的好望角，這一繞航程大概會多出8000公里左右，時間多出10幾天，燃油、船員、薪水、租船、日租、保險全部要另外算。所以這條運河等於是在地圖上開了一道後門，全世界大約有10%幾的海運貿易走這裡，而在某些特定的貨類上比例還要更高。而這道後門有一個致命的特性，它很窄。當年长次輪擱淺的那一段，運河是單線通行的，船隊必須排成一列，一艘跟着一艘走。而運河的水面寬度在那一段大約是200多公尺。你把一艘400公尺長的船放進一條200多公尺寬的水道裡，這是什麼概念？這代表這艘船的長度是水道寬度的2倍。它只要偏轉一個很小的角度，船頭跟船尾就會同時碰到兩邊。它連橫過來的空間都沒有，可是它偏偏就橫過來了。不過在講救援之前，我想先講這條運河本身的來歷，因為你會發現長次輪那6天在這條水道的歷史裡根本排不上前幾名。蘇伊士運河的想法非常古老，古埃及時代就有人試圖挖過連通尼羅河與紅海的水道，可是現代這條運河是19世紀的產物。1859年動工，1869年通航，挖了整整10年。主導這件事的是一位法國外交官，他靠着跟埃及統治者的私交拿到開鑿權，然後在歐洲募資。這件事在當時被認為是異想天開，因為在那個年代，你要在沙漠裡挖一條190公里長的水道，靠的是什麼？靠人。早期的工程大量使用埃及的征召勞工，在沙漠裡挖土、搬石頭、拖沙、供水，靠駱駝運。工地上爆發過霍亂，關於施工期間的死亡人數，各家說法差距非常大，有的估計是幾千人，有的說法高達10幾萬人。這個數字到今天都還在爭論，而爭論本身就說明了一件事，當時根本沒有人認真在數。一條讓全球貿易少走8000公里的水道，
它的地基裡埋着一堆沒有名字的人。而通航之後，這條運河的歷史就是一部大國爭奪史。英國一開始反對這個計劃，後來反手買下了埃及持有的股份，變成最大股東之一。之後的幾十年，運河的實際控制權長期在英法手上，而運河明明在埃及的領土上。1956年，埃及總統納瑟宣布運河國有化，這一步捅了馬蜂窩。英國、法國聯合以色列出兵，這就是蘇伊士危機。結果很有意思，軍事上聯軍推進順利，可是政治上他們輸得徹底，因為美國跟蘇聯罕見地站在同一邊施壓，逼他們撤軍。很多歷史學者把這件事當成一個時代的分界點，那是舊的歐洲殖民強權最後一次試圖用炮艦解決問題，然後發現自己已經做不到了。然後是這一段，我覺得是整條運河歷史裡最魔幻的。1967年6日戰爭爆發，以色列軍隊推進到運河東岸，運河成了兩軍對峙的前線。埃及把運河兩端封死，沉船、布雷，運河就這樣關了。關了多久？8年，一直到1975年才重新開放。8年，你把這個數字跟長次輪的6天放在一起看一次，6天，全世界驚呼。8年，這條運河完全不能通，而世界照樣運轉，只是所有的船都繞了好望角。而8年這段時間裡，發生了一件很多人沒聽過的事。戰爭爆發的時候，運河中段的大苦湖裡正好停着14艘來自各國的商船，運河兩端一封，這14艘船就出不去了。他們在大苦湖裡待了8年，船員一開始還輪班留守，後來各國船東乾脆把船員撤走，只留最低限度的看守人員。而那14艘船的船員們在那8年裡做了一件很了不起的事，他們自己組織起來，互相串門子，辦運動會，發行自制的郵票，甚至還辦過一次自己的奧運會。而8年下來，沙塵持續堆積在甲板上，那些船的顏色慢慢變成一片黃，所以這批船在航海史上有一個名字，叫做黃色艦隊。1975年運河重開的時候，那14艘船裡只有2艘還能靠自己的動力開出去。我講這一段不是為了獵奇，我講它是因為當年那25位印度船員被扣在同一片大苦湖裡100多天的時候，那片水域其實已經幹過同樣的事，而且幹得更狠。大苦湖是一個很奇怪的地方，它是運河中間的一片開闊水域，船只在這裡等待、會船、避讓。它同時也是一個天然的扣押場，你把船趕進大苦湖，它就哪裡都去不了。這條運河從一開始就不只是一條水道，它是一個可以被關上的閥門，而每一次有人握住這個閥門，全世界都得付錢。那到底怎麼橫過來的？這件事牽涉到3個東西同時發生，缺一個都不會出事。第一個，風。一艘裝滿貨櫃的貨櫃船跟一般人想象的船完全不一樣，貨櫃是堆在甲板上的，一層一層往上疊，疊到最高的时候，甲板上方那一整面牆有10幾層樓高。這面牆的受風面積有多大？以長次輪的尺寸來估，側面迎風的投影面積是幾千平方公尺的量級。也就是說，這艘船的上半部本質上是一面幾千平方公尺的帆。而一面帆在40節的側風底下會發生什麼事？它會被推，推的力量有多大？用最粗略的方式估，那是幾百噸級的側向推力。一艘船當然有舵，有推進器，有拖船在旁邊護航。可是船在低速航行的時候，舵的效率是最差的，因為舵要靠水流過它才有力量，而在運河裡，船是必須低速的。第二個，水，這就是航海上一個很有名但一般人完全不知道的現象，叫做岸壁效應。當一艘大船在窄水道裡航行，船體跟岸壁之間的水被擠成一條窄縫，水通過窄縫的時候速度會變快，而流速一快，壓力就會下降。這是流體力學裡最基本的一條原理。結果是什麼？船體靠近岸壁的那一側，水壓變低，於是船會被往岸邊吸過去，同時船頭附近的水被船推開，形成一個高壓區，把船頭往河道中央推，一邊吸船尾，一邊推船頭，這2個力加起來就是一個讓船轉向的力矩。在正常情況下，舵手會下意識地不斷修正這個效應，這是在運河裡開船的基本功。可是當側風已經把船推歪，船速又必須維持在一個範圍內，能見度又因為沙塵暴而變差的時候，這幾個因素會互相放大。第3個，人。蘇伊士運河管理局後來的說法是，船長要負全責，而運河管理局的局長還講過一個細節，
他提到擋住船長視線的問題，也就是說，在那個當下，駕駛台上的人可能根本看不清楚船跟岸的相对位置。這裡有一個很多人不知道的制度性問題，船在通過蘇伊士運河的時候，船上會有埃及的引水人登船指揮，可是根據國際慣例，引水人是顧問，最終責任仍然在船長身上。也就是說，在那條運河裡，有一群人在給指令，可是只有一個人要負責。而這整件事最讓人不安的地方是，埃及方面的完整事故調查報告一直沒有對外公開，所以我們今天談論擱淺原因，講的都是各方的說法，公開的片段資訊，還有航海圈的專業推論，真正權威的那份文件，公眾看不到。好，船卡住了，現在我們來算這6天。我先講最常被引用的那個數字，因為它幾乎出現在當年每一則新聞裡，可是絕大多數人都用錯了。當時勞合船舶日報估算，每天通過蘇伊士運河的貨櫃貿易額大約是96億美元，於是新聞標題就變成了運河堵一天，全球損失96億美元。這是錯的，96億美元是通過運河的貨物價值，不是損失。那些貨沒有消失，他們只是晚到。一批價值1億美元的手機晚到10天，損失不是1億美元，是這10天的資金積壓成本、違約金、船期延誤費用，還有下游因為缺料停工的損失。那實際損失多少？老實說，沒有人有一個公認的數字，因為要算清楚，你得把300多艘船各自的租金、燃油、船期違約、貨主的機會成本、下游工厂停產，還有繞道船只的額外成本全部加起来，而這些資料分散在幾百家公司手上，沒有人会公開。所以我們換一個角度看那些算得出來的。第一筆算得出來的是埃及自己的損失。運河管理局講得很直白，運河封閉期間，埃及每天損失的通行費收入大約在1200萬到1500萬美元之間，6天算下來接近1億美元，這是純粹的不會回來的收入。第二筆是排隊，到脫困前卡在運河兩端跟大苦湖裡的船超過300艘，300艘船同時在海上等待，每一艘每天都在燒錢。一艘大型貨櫃船的日租金，看船型與當時的市場行情，可能落在幾萬到10幾萬美元的區間。而2021年正好是航運市場極度火熱的時期，租金在高檔。第三筆是那些決定不等的。公開統計裡，實際掉頭繞好望角的船有50幾艘，50幾艘聽起來不多，可是每一艘繞行都要多走8000公里，多花10幾天，而且繞路的船會打亂它後面所有的靠港排程。一艘船晚到，港口的吊車班表、卡車的提櫃時間、工廠的收料計劃全部要重排。這就是為什麼那6天的影響會一路延燒到後面好幾個月。塞車的不是那條運河，是全球港口的排程表。講到這裡，有一個問題應該要問了，船為什麼要造這麼大？如果船小一點，這件事根本不會發生。一艘200公尺的船，就算在運河裡打橫，也不會把整條水道封死，旁邊還有空間可以過。是船變得太大了，大到它的長度超過水道的寬度，才讓完全封死變成可能。那為什麼要造這麼大？答案是規模經濟，而這是一場停不下來的軍備競賽。貨櫃船的營運成本很大一部分是固定的，船員的薪水，不管你在5000個櫃還是2萬個櫃，都是20幾個人。港口的靠泊費用、引水費用也不會等比例放大，而燃油消耗跟船的大小並不是線性關係。一艘船放大之後，每運送一個貨櫃所消耗的燃油是會下降的，所以結論很直接，船越大，每個貨櫃的單位成本越低。於是從20世紀後半開始，貨櫃船就一路長大。最早期的貨櫃船載量是幾百個標準櫃，後來幾千，然後上萬，到了長次輪這一級是2萬個標準櫃的量級。而今天全世界最大的貨櫃船已經來到24000個標準櫃左右。這場競賽的邏輯很殘酷，只要有一家航商造了更大的船，它的單位成本就比同業低，運價戰打起來它就撐得比較久，所以其他人只能跟進。而跟進的結果是整個產業的基礎設施被迫一起升級。港口的水深要挖深，不然大船進不來；碼頭的吊車要加高加長，因為船太寬了，吊車的臂展要能夠伸到最外側那一排貨櫃；碼頭後方的堆場要擴大，因為一艘船一次卸下幾千個櫃，你要有地方放。連接港口的公路鐵路要擴充，不然櫃子出不去。也就是說，一艘船變大，逼着全世界幾百個港口一起花錢。
而運河也是一樣，蘇伊士運河為了迎接越來越大的船，做過多次拓寬與加深工程，可是拓寬的速度永遠追不上造船的速度，這就是那6天最根本的原因。不是那陣風特別大，也不是那位船長特別倒霉，是這個產業幾十年來一直在往一個方向走，走到船的尺寸逼近了水道的極限，而在極限附近，任何一個小小的擾動都會被放大成災難。在系統設計上，這叫做安全閾度被吃掉。任何一個系統設計的時候都會留餘裕，橋梁的載重上限會留幾倍的安全係數，電網的容量會留倍轉，而餘裕這個東西在財務報表上長得很像浪費，所以在競爭壓力之下，每個人都會慢慢的一點一點的把餘裕吃掉，因為吃掉一點看起來沒事，還能省錢，直到有一天餘裕被吃光了，然後某個平常根本不算什麼的擾動出現了，一陣時速74公里的風在海上根本不算什麼，在開闊海域，這種風貨櫃船天天在跑，它之所以能造成這場災難，唯一的原因是那個系統已經沒有餘裕了。而長次輪事件之後，蘇伊士運河做了什麼？他們啟動了擴建，把事故發生的那一段南段加以拓寬與加深，並且延長雙線通行的區段，這是一個很直接的反應。船太大了，那就把河挖寬一點。可是你有沒有發現一個問題？只要那場軍備競賽還在跑，船就會繼續變大，而運河再怎麼挖，它終究是挖在陸地上的一條溝，它有物理上限。所以這件事的真正解法其實從來就不在運河那一邊。現在我們回到救援現場，回到那台挖土機。救援這件事本質上是一道非常單純的物理題，船底跟河床卡在一起，你要麼把船抬起來，要麼把河床挖掉，要麼把船拖開。先講拖，埃及方面調來了一批拖船，包含國際上有名的大馬力拖船，可是把一艘20萬噸的船從沙裡拖出來，需要的力量遠遠超過拖船能提供的。一艘強力拖船的繫柱拉力大概是幾十噸到100多噸这個量級，你就算派10艘來，總拉力也就是1000多噸。而長次輪擱淺的部分插進沙裡的阻力是遠高於這個數字的，所以拖只能當輔助，不能當主力。再講挖沙這件事聽起來原始，但它其實是最有效的一招，因為只要把卡住船頭的那一塊沙挖掉，船的浮力就有機會把自己抬起來。那台挖土機還有後來加入的挖泥船，總共挖走了幾萬立方公尺的沙土跟泥。而第3招才是真正的關鍵，就是等月亮。潮汐的原理大家都知道，月亮的引力會把海水拉起來，而潮差最大的時候是滿月或新月，因為那時候太陽跟月亮在同一條線上，引力疊加，這叫做大潮。而2021年3月28到29日正好就是那個月的滿月前後，所以整個救援計劃說穿了就是一件事，在滿月大潮來之前，把該挖的沙全部挖完，該減的重量全部減完，然後在潮水最高的那幾個小時，所有拖船一起拉。3月29日，這件事成功了，長次輪浮起來，被拖到大苦湖，運河恢復通行。從擱淺到脫困6天，我覺得這個結局有一個很深的諷刺。我們建造了一艘400公尺長、20萬噸重、載着18000個貨櫃的巨獸，這艘船的存在本身就是人類工業能力的巔峰展示。而當它出事的時候，把它救出來的是幾台挖土機、幾艘拖船，還有月亮。我們花了幾百年逃離自然的擺布，結果在最關鍵的那一刻，還是要看月亮的臉色。好，船出來了，事情結束了嗎？完全沒有，真正難看的部分才要開始。我們先講人，因為這部分最少人談，可是它是整件事裡最不公平的一段。長次輪上有25名船員，全部是印度籍。船脫困之後，埃及當局做了一件事，他們把船扣住了，因為賠償金還沒談攏，運河管理局把船扣在大苦湖裡，當作談判的抵押品，而船被扣住，船員就不能走。於是這25個人在船已經脫困，事件已經退出新聞版面之後，繼續待在那艘船上，待在大苦湖中央，等着兩邊的律師談錢。他們待了多久？超過100天，100多天。他們沒有做錯任何事，他們是受雇在船上工作的專業人員，他們在事故當下按規程行動。可是因為船東跟埃及政府在談賠償，他們就必須留在一艘不能動的船上，在埃及的夏天，在運河中央。而全世界那時候在做什麼？全世界在轉發那台挖土機的迷因，然後就忘記了。這件事其實反映了整個航運業一個長期存在的結構。全球貿易的90%靠海運，
而海運靠的是幾十萬名船員，這些船員大部分來自菲律賓、印度、印尼、烏克蘭這些國家，他們在船上一待就是好幾個月，網絡訊號時有時無，出事的時候，他們常常是最沒有談判籌碼的那一方。那艘船上有18000個貨櫃，每一個貨櫃後面都有一家公司在盯着它，可是那25個人後面沒有那麼多人在盯。還有一件事，我覺得非講不可，因為它是這整起事件裡最容易被忽略，卻最能說明現代世界怎麼運作的一段。那6天裡，全世界看到的畫面幾乎只有一種，就是從空中往下拍的衛星影像跟空拍照。為什麼？因为那個位置一般人根本進不去，運河兩岸是軍事管制區，記者不能隨便走過去架攝影機，所以那6天，全世界對這件事的理解幾乎完全建立在2個來源上，一個是衛星公司釋出的影像，另一個是船舶自動識別系統的資料。船舶自動識別系統是所有大型船舶都必須配備的一套設備，它會持續廣播自己的識別碼、位置、航向、航速。原本的用途是避免碰撞，可是因為這些訊號是公開的，全世界的航運觀察者都可以接收。於是那6天，網絡上出現了一批平常沒有人會注意的網站，流量暴增。大家跑去看那些即時船舶地圖，看着紅海那一端的小三角形一個一個堆積起來，堆成一團。我覺得這是一個非常當代的畫面，幾百萬個人坐在家裡，盯着一張地圖上的小三角形，即時觀看全球貿易的血栓形成過程。而這些訊號還揭露了一件很尷尬的事，有航運觀察者去回放長次輪在擱淺前的航跡，發現它在進入運河之前的航行軌跡在地圖上畫出了一個形狀，那個形狀被網友放大解讀，變成當時的一則熱門話題。這種事在今天已經是常態，任何一起事故發生，最先進場的不是調查機構，是網絡上的業餘分析者，拿着公開資料做出各種推論，而其中一部分會在幾小時內變成事實在流傳。而官方的正式調查報告呢，我前面說過，一直沒有公開。這中間的落差就是現代資訊環境最典型的樣子，速度極快的推測加上永遠不會來的權威結論。而當權威結論不出現的時候，最早、最好懂、最好笑的那個版本就會變成大家記得的版本。所以今天你問一般人長次輪為什麼会卡住，得到的答案多半是一陣風。而事實上，比較完整的說法是一陣強側風，加上窄水道的暗壁效應，加上沙塵造成的能見度問題，加上駕駛台當下的操作，加上那條運河那一段當時是單線，加上這艘船的尺寸已經逼近水道的極限，6個條件疊在一起，少任何一個，那艘船都會平安通過。可是6個條件講起來太麻煩了，一陣風3個字就夠了。我們的世界越來越複雜，而我們理解世界的方式卻越來越簡化，這2件事之間的差距正在越拉越大，而那個差距就是下一次意外會鑽出來的地方。好，接下來講錢，這部分非常精彩，因為它揭開了海運業一套幾百年前定下來，到今天還在用的規矩。先講埃及要多少。蘇伊士運河管理局一開始開的價碼是 9.16 億美元，這個金額包含救援費用、通行費損失、運河設備損害，還有一項比較特別的聲譽損失。對，聲譽損失。埃及認為這件事讓蘇伊士運河的可靠度在國際上被打了問號，所以要賠。船東當然不接受，雙方在法院跟談判桌上來回拉鋸了好幾個月，這期間船就一直被扣在大苦湖裡，船員也一直待在船上。最後運河管理局的局長對外表示，賠償金從原本開價的 9.16 億美元降到 5.5 億美元，而且只要先付2億美元當頭期款，船就可以走。從 9.16 億砍到 5.5 億，打了6折。我覺得這個數字變化本身就很說明問題。如果那 9.16 億是精算出來的實際損失，它怎麼可能對半砍？而如果它不是精算出來的，那它是什麼？它是一個談判的起手價。這件事在國際商務糾紛裡非常常見，可是很少有機會像這次一樣，讓全世界看得這麼清楚。所謂的損失金額，很多時候不是一個科學計算的結果，是一個雙方在扣船跟放船之間拉扯出來的數字。再來講第2筆賬，這一筆更有意思，因為它會把你也扯進來。船東宣布了共同海損。共同海損是什麼？這是一套非常古老的海事規則，古老到可以追溯到地中海的航海時代。它的核心邏輯是這樣的：一艘船在海上遇險，船長為了保住整艘船跟船上所有的貨，被迫做出某些犧牲。
比如把一部分貨丟進海裡，減輕重量，或者花大錢請救援，那麼這個損失不應該由被丟掉那批貨的貨主一個人承擔，而應該由船上所有的利益關係人按照各自貨物的價值比例一起分攤。聽起來很有道理，也確實很有道理。這套制度讓船長在緊急時刻能夠果斷做出對整體最有利的決定，不用擔心自己會被單一貨主告死。可是当他套用在一艘裝着18000個貨櫃的現代貨櫃船上，事情就變得非常荒謬。因為共同海损益宣布，那18000個貨櫃背後的每一個貨主全部變成分攤方，而且在分攤金額算清楚之前，你的貨櫃是不能提領的，你必須先提供擔保，可能是保證金，可能是保險公司出的擔保書，然後才能把你的貨拿走。想象一下，你是一家台灣的中小企業，你在那艘船上有2個貨櫃，裡面是你要交給客戶的零件，你跟這場事故一點關係都沒有。可是現在你收到一封信，通知你這是共同海損，你必須先付一筆保證金才能拿回你的貨，而那筆保證金要多少，要等理算師把整艘船的賬算完才知道，那個過程可能要好幾個月，甚至好幾年。這就是為什麼海運貨物保險這件事在那次之後被很多貿易商重新認真看待。有保險的貨主，這一關由保險公司處理，沒保險的自己扛。所以那6天真正被波及的不只是那300艘船，是那18000個貨櫃背後散布在全世界的幾千家公司。他們什麼都沒做錯，就只是把貨交給了一艘船。而這裡有一個很少被提起，但對台灣人來說很有感的細節。長次輪這艘船，船東是日本的公司，掛的是巴拿馬的船旗，營運的是台灣的長榮海運，船員是印度籍。事故發生在埃及，被卡住的貨要送往歐洲，貨主遍布全世界。一艘船牽動了6、7個國家的法律關係，這就是現代航運的真實樣貌。它看起來是一個單純的運輸行為，實際上是一張由船旗國、船東國、營運國、船員來源國、事故地國、貨主國交織成的網。而當事情出錯的時候，這張網會決定誰要負責，在哪裡打官司，用哪一國的法律。所以當年很多人問這件事到底是誰的錯，答案不是被隱瞞了，而是這個問題本身就沒有一個乾淨的答案。好，賬算完了，我們來看那6天實際上打到了誰。因為講96億美元，講5.5億賠償，這些數字太大了，大到沒有感覺。我們把它縮小到看得見的尺度。第一波受影響的是那些剛好把貨放在那300艘船上的人，這一波最直接，貨晚到，工廠停線，客戶罰款。第二波是缺櫃，這一點很多人不理解，我解釋一下。全球的貨櫃是一個循環系統，一個空櫃在中國裝滿貨，運到歐洲卸貨，然後這個空櫃要被送回亞洲，才能再裝下一批貨。整個系統靠的是這個循環不斷的轉。而運河一堵，300艘船的櫃子全部卡在半路上，這些櫃子既沒有送到目的地，也沒有回到出發地，它們停在紅海跟地中海中間。於是亞洲這一端開始找不到空櫃，而那個時間點正好是2021年，全球正處在疫情之後的消費反彈期，海運需求本來就爆滿，運費本來就在飆。長次輪這一堵，等於在一個已經超載的系統上再壓一塊石頭。那一年的海運運費，從亞洲到歐洲到美西的航線，價格漲到什麼程度？以當時的報道與運價指數來看，是好幾倍的量級。有些航線的單櫃運費從疫情前的1、2千美元漲到1萬多美元。一個貨櫃裡如果裝的是幾萬美元的家具，運費從2000漲到1萬多，那這批貨還有沒有賺頭？答案是沒有。所以那一年很多做低單價大體積商品的貿易商直接不做了。腳踏車、家具、園藝用品、聖誕裝飾，這些東西的共同點是占空間，但單價不高，運費一漲，商業模式就成立不了。而這些成本最後有一部分會走到你面前，變成貨架上那個標價。第三波是排程的骨牌，一艘船晚到10天，它在歐洲的靠泊時段就沒了，因為那個碼頭的時段已經排給下一艘船，所以它必須等下一個空檔，這一等可能又是好幾天。等它終於卸完貨，它原本要回亞洲載下一批貨的行程也晚了。而全球的班輪航線是一張互相咬合的網，一個節點延遲，整張網會震盪好幾個月才慢慢回穩。有分析指出，那6天造成的排程紊亂，實際影響一直延續到當年下半年。
也就是說，6天的中斷換來的是幾個月的餘震，這個比例大概是1:20。而這一點正好可以解釋我們前面講的那個對比，為什麼紅海繞行2年多反而沒有造成那種恐慌？因為繞行是可規劃的，船公司知道自己要多走10幾天，於是重排班表，多投入船舶，跟客戶重新談交期，整個系統在一個新的比較差的平衡點上重新穩定下来。而長次轮是不可規劃的，沒有人知道那艘船要卡幾天，所以沒有人能重排，所有人都只能等，而等待造成的排程真空才是真正的杀傷力。這一刻其實不只適用於航運，任何一個系統，不管是工廠、醫院、電網還是你自己的行程表，真正會把它打垮的，通常不是負擔變重，是不確定性變高。負擔變重你可以規劃，不確定性沒辦法規劃，你只能保留餘裕，而保留餘裕很貴。所以现代供應鏈的本質其實是一場長期的賭博，賭的是那些低幾率的突然的中斷不會在我沒有餘裕的時候發生。大部分時候我們賭贏了，所以我們把餘裕越留越少。2021年3月23日早上7點40分，我們賭輸了一次，輸了6天。好，現在我要講這支影片真正的轉折，因為如果故事只到這裡，那它就只是一個5年前的意外，一個有趣的迷因。可是這件事有後續，而且後續比事件本身嚴重100倍。我們先回顧一下當年的6天造成的恐慌。全球媒體天天報，股市在看，油價在動，各國政府開會討論供應鏈韌性，經濟學家寫了一堆分析文章，主題都是同一個：我們的全球貿易怎麼會脆弱到這種程度？一艘船就能癱瘓它？6天，全世界為了6天緊張成那樣。那我現在告訴你，2023年年底開始，蘇伊士運河經歷了一場遠比那6天嚴重，而且持續了2年多的中斷。而這一次，沒有任何一艘船擱淺，原因是紅海的航運安全問題。從2023年年底開始，通過紅海南端進入蘇伊士運河的商船遭遇攻擊風險，各大航運公司陸續決定不走了，改繞好望角。繞好望角是什麼概念？就是我們前面講的多走8000公里，多花10幾天。而這一次不是幾十艘船繞，是整個產業繞。結果有多慘烈？我們看埃及的收入，2023年蘇伊士運河的收入創下歷史紀錄，大約102.5億美元。2024年，這個數字掉到大約40億美元，1年之內掉了60%以上。而運量的數字更誇張，貨櫃船的通行量在2025年10月到12月那一段，同比下降了 86%， 到2026年年初，整體通行量相比2023年同期仍然低了大約60%。8×6，這是什麼概念？當年长次輪賭注6天是100%的中斷，但只有6天，而這一次是持續2年的80%以上的中斷。如果我們用那個大家愛用的每天96億美元去乘，這2年的數字會大到失去意義。可是奇怪的是，你有沒有覺得這2年好像沒有那麼吵，沒有那台挖土機那麼有名的迷因，沒有那麼多頭條，沒有那麼多恐慌。全球供應鏈確實受影響，運費漲了，交期拉長了，可是整個世界並沒有像2021年那6天那樣集體驚呼。為什麼？我想有2個原因，而這2個原因都值得我們想一想。第一個原因是它沒有畫面。長次輪有一張照片，一台挖土機對着一艘巨輪，這張照片任何人看一眼就懂，不需要任何背景知識，而且它很好笑，它是完美的傳播素材。而紅海這件事，你要怎麼拍？你能拍到的只是一片海，所有的損失都藏在報表裡，藏在運費指數裡，藏在某家工廠延後2周的排程裡，它沒有一個可以被轉發的瞬間。我覺得這是一件很值得警惕的事。我們這個時代對危機的反應強度跟危機的嚴重程度越來越沒有關係，反而跟它能不能被拍成一張圖有關係。第二個原因是它給了時間。長次輪那6天是毫無預警的，今天早上還好好的，明天全世界的排程就爆炸了。而紅海這件事是慢慢惡化的，航運公司有時間重排航線，重新簽約，調整船隊部署。這就是供應鏈裡一條很重要但反直覺的規律。一個系統怕的不是損失的絕對值，是損失的突然程度。緩慢的、可預期的災難，系統會自己長出應對方式，而突然的、短暫的衝擊反而會把整個系統打亂。所以那6天的教訓跟這2年的教訓其實是完全相反的2件事。而故事到現在還沒完。2026年8月13日，
全球最大的航運公司之一馬士基的執行長对外表示，如果也门的区域情勢不再持續惡化，全面重返蘇伊士運河航線的安全條件已經基本到位。在那之前，2026年2月，馬士基跟另一家歐洲航運巨頭已經開始在部分航線上恢復走紅海與蘇伊士運河。也就是說，就在最近這幾個月，這條被繞開了2年多的水道正在慢慢重新開張。而這件事本身又會帶來一波新的混亂，因為過去2年，整個產業已經按照繞好望角重新排好了船期，租好了船，簽好了合約，現在要改回來，等於再重排一次。航程縮短意味着同樣的貨量需要的船變少，那多出來的運力要去哪裡？運費會怎麼動？一條水道開貨關都會把全球的供應鏈重新洗一次牌。既然講到咽喉，我們把全世界的咽喉一次攤開來看，你就會明白為什麼這種事一定還會再發生。全球海運有幾個公認的關鍵點，每一個都窄得離譜。第一個，馬六甲海峽最窄處只有2-3公里寬，全世界大約1/4的海運貿易走這裡，東亞的能源進口有極高比例經過這條水道。第二個，荷默茲海峽最窄處大約30幾公里，但實際可用的航道更窄，全球相當大比例的海運石油從這裡出去。第三個，蘇伊士運河，我們今天講了一整支，最窄處水面寬度200多公尺。第四個，巴拿馬運河，這一條更特別，因為它不是一條溝，它是一組船閘，船要被抬升到湖面高度，過湖，再降下來，而船閘的尺寸是固定的。這也是為什麼船舶界有一個專有名詞叫巴拿馬極限，指的就是能通過那組船閘的最大船型。而巴拿馬運河還有一個致命的弱點，它需要淡水，每一艘船通過船閘都要消耗大量的湖水，所以只要中美洲乾旱，運河的通行量就得減班。近年就發生過因為水情不佳而限制每日通行船數的情況，一條運河因為天不下雨就得減班。第五個，土耳其的博斯普魯斯海峽最窄處不到1公里，而且穿過一座人口上千萬的城市中心。你把這5個點放在世界地圖上看，會發現一個很不舒服的事實，全球貿易的血管在這5個位置全部收縮成毛細血管，而每一個毛細血管都在某一個或某幾個國家的槍口之下。這就是為什麼今年各國都在講供應鏈韌性，而所有的解法基本上就3種。第一種，繞路，成本高但可行，紅海這2年就是。第二種，改用陸路或空運，中歐班列就是一個例子。可是鐵路的運量跟海運差了好幾個數量級，海運一艘船抵得上好幾百列火車，空運更不用說，貴到只有高單價商品負擔得起。第三種，也是最根本的一種，就是不要那麼依賴長距離運輸，在地生產，區域供應。這幾年講的近岸外包、友岸外包，本質上都是這一種。可是第三種很貴。過去30年，全球化之所以能把商品價格壓那麼低，靠的就是把生產放在成本最低的地方，然後用便宜到不可思議的海運把東西送到全世界。有一個數字很能說明海運有多便宜，一雙鞋從亞洲運到歐洲的海運成本攤下來大概就是幾十塊台幣的量級。你在便利商店買一杯咖啡的錢可以讓一雙鞋橫渡半個地球。正因為便宜到這種程度，所以我們才会把生產放到1萬公里外，然後心安理得的不去想中間那條線會不會斷。而那條線斷過，2021年斷了6天，2023年年底之後斷了2年多。每一次斷完，我們都會討論一陣子韌性，然後等運費跌回來就繼續照舊。因為說到底，維持餘裕的成本是每天都在付的，而斷線的代價是偶爾才付一次。理性的商業計算會告訴你賭下去比較划算，而這個計算在絕大多數的日子裡都是對的。最後，我想把鏡頭轉回台灣，因為這件事跟我們的關係比大部分人以為的還要深。長次輪的營運方是台灣的長榮海運，而台灣在全球貨櫃航運裡的位置是那種完全不成比例的存在。一個2300多萬人的島，同時擁有長榮、陽明、萬海這3家排得上全球前段班的貨櫃航商。如果你把這3家的運力加起來，台灣在全球貨櫃船隊裡占的比重遠遠超過台灣在全球人口或土地上占的比重。為什麼會這樣？因為台灣是一個沒有腹地的島，我們不像美國有內陸市場，不像中國有廣大的內需，不像歐洲有陸路鐵公路網。台灣的東西要賣出去，只有2條路，
船跟飛機，而重的、大的、便宜的東西只能走船。所以航運對台灣不是一個行業，它是一條命脈，而這條命脈的脆弱程度比很多人想象的高。我們看看台灣的貨要經過哪些咽喉，往歐洲要過馬六甲海峽，要過紅海，要過蘇伊士運河；往中東同樣要過馬六甲跟荷默茲海峽；往美東要過巴拿馬運河。而所有這些咽喉全部都是幾公里到幾十公里寬的窄水道，全部都在別人的主權範圍內或者影響力範圍內。這裡有一個非常值得注意的連鎖反應，就在最近，有報道指出，當荷默茲海峽的通行受到威脅的時候，蘇伊士運河的運輸量反而出現了明顯成長，因為兩條咽喉是替代關係，一條出事，貨就往另一條擠。這件事講白了就是，全球貿易的所有路線最後都收束到那幾個點上，你堵住任何一個，壓力就會全部轉移到其他點，而每一個點的容量都是有限的。所以當我們在講供應鏈韌性的時候，講的其實不是我們有幾條路，而是我們有沒有真正獨立的路，而答案通常是沒有。好，我們把整件事收一收。2021年3月23日，一陣時速74公里的風，把一艘400公尺長的船推歪了幾度。6天之內，全世界一起見識到一件事，我們花了100年建立起來的全球貿易體系，它的關鍵節點窄到只有200多公尺寬，而且沒有備份。我們的反應是什麼？我們笑了。我們轉發了那台挖土機，我們寫了幾百篇供應鏈韌性的分析文章，然後我們什麼都沒改。2年之後，同一條水道因為完全不同的原因被中斷了2年多，中斷的程度遠遠超過那6天。而這一次，我們幾乎沒有討論。我覺得這件事比擱淺本身更值得害怕，不是因為我們沒有能力應對，而是因為我們的注意力被一張好笑的照片決定了。那25個印度船員在船上待了100多天，沒有人為他們做迷因。埃及在2024年少掉的那60幾億美元收入，沒有人做圖。這2年繞行好望角，多燒掉的燃油，多排放的碳，多付出的成本，沒有一個可以被一眼看懂的畫面。所以最後我想問的是這個，如果那6天我們真正該學到的教訓是全球貿易的咽喉太窄，備份太少，而且一堵就是全部，那麼過去這2年我們其實把同一門課又上了一次，而且這一次的規模大得多。第一次我們沒學會，是因為它太好笑了；第二次我們沒學會，是因為它不好笑。那要等到什麼時候，我們才會真的把這件事當回事？是等到下一台挖土機出現在下一艘船旁邊嗎？還是說，我們其實從來沒有打算改，因為改的成本太高，而賭注的代價，反正是分散在幾千家公司、幾百萬個消費者，還有幾十個被扣在船上的船員身上，攤下來，每個人都覺得自己還可以再忍一下。